有什么说？有什么要说的？是不是要打小报告？哦呦，哎呀，哎呦，你一直打喷嚏哦，每一次给我拍到你打喷嚏，安迪君要拍的能打喷嚏的没有机会哦。你有什么话要跟安迪君说吗？哦，无话可说哈。OK， 没关系。下次你见到安迪君，再跟他说啦，我很会打喷嚏哦。